我今天呢偶然在推特看到了一个真实的故事，有一个人用 ChatGPT 五天之内从$100赚到了$25,000的故事，而且不需要任何的知识经验，无脑跟着做就行了，真的太震惊了。我想起来呢，这几天我跟我朋友说过那么一句话，如果你还不会用 AI 赚钱，那你就是在亏钱。嘿、hey, 我笑传，这个频道呢是专门赋能普通人透过网络创业理解商业提高收入实现自由的生活方式的，记得订阅点开旁边小铃铛，这样的话你就不会错过你想要的知识了。前几天呢我在杭州的时候见了一个在咨询公司工作的朋友，他跟我说他们公司一夜之间变得人人自危，以前他们公司接的都是那些大公司的咨询单子，什么外企进驻中国大陆的，委托他们做市场调查的，比如某一个城市的人口多少啊，老人年轻人的占比、消费习惯、消费力啊之类的，以前这种单子非常多，而一个团队下去做至少都要做半年，所以说人力物力沟通成本加起来一个单子上100万人民币的咨询费用非常正常，所以那些初创或者是实力不够的公司几乎是不会去找咨询公司天天咨询的，太贵了嘛，更别提一些想要创业的个体户，导致他们赚钱的时候信息不对称，直接就死在创业起跑线上面了。但是今天我在拍片之前只用了5分钟时间做了个尝试，免费的让 ChatGPT 给我做了一份非常有商业价值的创业方案。比如我跟 ChatGPT 说，我是一家日本的企业，主要做的是儿童玩具品牌，请给我一份具体的市场调查报告。然后我就得到了一份非常完善的报告，从各个层面跟我剖析我应该怎么打入中国市场，他甚至把每一个步骤都告诉我了。最关键的是我生成这份报告1分钱没花，而且只用了不到5分钟。所以贫穷的本质来源是在信息的不对称，而不是能力。 ChatGPT 呢就像是一个你拿起手机点两个键就能够召唤出来的阿拉神灯，一个超级商业咨询师那样，掌握人类几千年来积累的所有知识的智者。就像 ChatGPT 4发布没几天，已经有大量的人换着花样从 ChatGPT 赚钱了。如果你还不知道 ChatGPT 怎么可以帮你赚钱的话，那你就是在亏钱。所以接下来我要给你分享5个简单无脑但是基本没有人知道但是来钱非常快的 ChatGPT 赚钱方法。首先第一，做导购网站。今年3月份的时候呢，有一个叫 Jason 的一个网友在推特上面发了一篇帖子，就说他自己做了一个实验，用 GPT 4赚钱的。他跟 ChatGPT 说我给你$100的预算，结合当下最流行的环保的议题，你帮我设计一个可以赚钱的项目，然后如果有需要用到人力帮忙的话呢，就跟我说，我可以帮忙，我的目标就是要多赚钱。然后 ChatGPT 居然就凭空真的给出来一个赚钱项目，创建了一个环保的一个导购网站。这个网站推荐各种各样的环保产品，而这个网站呢你现在还是可以搜得到的，叫 greengagaguru.com。 ChatGPT 给他的帮助非常的全面，从整体的设计风格到网站的内容排版都给了一份非常详细的建议，需要落地制作的时候就会直接丢给另外一个 AI 叫 Midjourney， 像网站的 banner 甚至包括 logo Midjourney 都帮他自动设计了。那 Jason 的第一篇内容呢是厨房环保用具的推荐，比如像是一些环保垃圾袋啊、环保餐具套餐、环保吸管等等。其实这个 Jason 他除了花了$几买了一个网站的域名和投了一点点广告之外，他几乎是没有做任何的投资的。那这个网站到底怎么赚钱呢？其实这个网站呢它是一个垂直环保类目产品的一个整合网站。 Jason 呢它就等于是帮其他环保的商家做联盟行销，所以用户下单之后发货售后那些它都是完全不用管的，有人下单之后它就能够躺着赚联盟佣金。所以这个网站在创建以后上架的第一天它就赚到了$163，然后短短5天的时间经营这个网站就被捉到估值$25,000了，而他的启动资金就$100，瞬间多了整整250倍。他自己说他现在已经在开始招员工帮他做了，所以从他的这个真实的故事知道，你完全可以跟 Jason 做尝试一模一样的事情。我假设你现在是一个宝妈，你也可以做一个类似的一个导购的网站，你可以向 ChatGPT 询问宝妈最关心的事情是什么， ChatGPT 呢跟你说就是宝宝的安全啊、宝妈的产后修复啊等等。你完全可以用像比克邦、方格子、WordPress 之类搭建一个自己的部落格，
你也一样可以让 ChatGPT 给你建议，你应该怎么设计这个网站，怎么定位，怎么设计 logo， 甚至怎么帮你产出内容。那关于销售的产品的话，在网络上面已经有非常多免费的教学了，六项教你怎么注册亚马逊联盟，在亚马逊里面找到类似这些宝妈的产品，把它放在你的产品里面做联盟行销，只要别人点击了你的链接下单，你就可以躺着去赚这个联盟行销的被动收入了。所以呢，这个第一个就是已经被市场验证过低成本就能够立即开始赚钱的方法。 OK， 我知道你在想什么，可能有些小伙伴说觉得这个方法好像有点复杂，还要买域名，还要设计网站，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呢？有第二个基本没有人知道的赚钱方法，就是用 AI 做定制礼物赚钱。这个呢，是我从淘宝找到的店家专门帮人命名星星的。比方说你要给你的女朋友过生日好了，你要送她礼物，你就可以拜托这一个礼品的店家把那一颗星星的名字用你女朋友的名字去命名。其实很明显啊，这种命名其实就是玩概念而已了，只是他们这些礼物公司内部自己认证的。就换句话说，就是 A 公司把一颗星星命名成了张三，那 B 公司呢也能够把同样一颗星星命名成李四那样，而你拿到的也只是手上那一张薄薄的所谓的认证证书。是不是觉得很智商税？对，很智商税。但是你看他赚了多少钱，799块人民币，这样的一个认证月销500多，差不多就是月赚40万人民币啊，大概是月赚差不多180万台币了。但是它的所有成本就是一张证书，上面打一个名字而已，是不是觉得很暴利呢？说到这我都想去做了。为什么它能卖得那么好呢？很简单，专属感。专属感这个很重要，每个人都希望有一些自己专属的东西。蛋挞不要咬，蛋挞它好烦，它在咬我的麦克风，不要咬啊，不要咬。你能奈我何？每个人都希望有一些自己专属的东西。那大家都知道一般的定制啊、高定啊这些东西会比较贵，所以到底怎么赚钱呢？我要说了。 OK， 像 ChatGPT 加 Midjourney 的赚钱方法，如果你有密切留意 AI 赚钱的话，你应该或多或少都听说过吧。简单来说，就是让 ChatGPT 生成一篇儿童的故事，然后再用生成图片的 Midjourney 来帮你做一些插画，然后整合起来放在亚马逊这些电商平台当做儿童读物那样去卖。这个方法其实我试过，是可以做的，但问题在于没人买呀。那么这个生意就没得做了吗？错，有，而且是大大的有。因为在这背后其实隐藏了 AI 的一个巨大的潜力，就是专属客制化的功能。就比如说，如果你是一个妈妈，你想要给自己的小孩子一个生日礼物，你想不想为你的孩子制作一套专属他，把他当主人公的绘本呢？现在你只需要简单的用 ChatGPT 加 Midjourney， 你就可以很轻松简单的做到。那我会跟 ChatGPT 说，我要以小明这个主人公为背景创作一篇科幻故事。那我假设小明是你的孩子啊， OK， 小明是一个很喜欢化学的人，我就想以他的这个特点为背景创造出一篇短篇的科幻故事出来。OK， 你看，然后 ChatGPT 马上就给我编了一篇有血有肉，一群外星人发现自己的世界环境污染严重，然后就降临到地球找到小明，让小明帮忙去他们的星球改造大气环境的故事，然后被两个星球当成英雄这样的一个故事。是不是一个逻辑自洽，但是脑洞又很大，但是又很有意思的科幻故事呢？然后我们可以把 GPT 给我们的故事放进 Midjourney，马上就能够生成一套像模像样的插画出来了。 OK， 如果你做出这样的生日礼物，难道你不觉得别出心裁吗？这种东西在以前你想都不敢想。先别说创作故事的难度很大，你把故事写完，你把它画出来，这个难度更大，都是一大笔成本了。但是现在透过 ChatGPT 加 Midjourney， 你就能够零成本轻松快速简单的完成这件事情。然而这件事情 99% 的人都是不知道的，所以利用 AI 去做这种定制型的产品，在未来一定会是一个巨大的商机。你现在就可以去像虾皮啊、淘宝、闲鱼、Fiverr 这类的平台，开价100美金，标题是为你的孩子或者你的家人朋友做一套把他自己当主人公的故事绘本，或者是说帮你做一份儿童绘本，或者是说帮你做一份这样的生日礼物。你看，在 Fiverr 就有非常多的案件，而且都卖得很好，单价也不低，证明需求是很大的。
如果你说你不知道怎么在淘宝啊，怎么在虾皮，怎么在 Fiverr 开店的话，那也很简单，直接问 ChatGPT， 他会手把手的教你的。OK， 听到这呢，可能会有些小伙伴说啊，你上面说的这些只是做产品或者是卖产品，这些都是主动收入，有没有被动躺着赚钱的方法呢？例如让 ChatGPT 帮我打造一个能够赚被动收入的自媒体频道，可以吗？答案是太可以了。所以第三个赚钱方法，我会让你用 ChatGPT 教你开始做一个赚钱的 YouTube 频道。我真的困扰绝大多数素人做频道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不知道要做什么内容。但是你现在如果用 ChatGPT， 你就再也没有理由这么说了。 ChatGPT 可以自动的帮你规划你整个频道。我举个例子，例如说我是一个上班族，我是个房产中介， OK， 所以我们看看我们怎么跟 ChatGPT 互动，让他帮我们做频道。首先打开 ChatGPT， 你要跟他介绍一下你自己是一个做什么工作的人，你擅长什么，你想做什么频道。例如我说我是一个房产行业工作者，频道呢想做跟我业务相关的。我是一个不善言谈的人，我不想要用搞笑或者诙谐的方式，而是想要用认真讲故事的方式去进行。你看下面这些就是 ChatGPT 关于房产它让我们可以做的定位，然后根据定位能做什么内容呢，然后他就会告诉你选题，再深入的问他标题，然后他会给你标题，你再从标题里面选一个你喜欢的。你看甚至连你可以发什么内容都帮你想好了，甚至还会直接在这个聊天框顺着给你写一篇脚本给你。这你还有什么理由说自己不知道做什么内容拍什么呢？ OK， 我知道可能有些小伙伴还有顾虑，说前面 OK 啊，但是未来我还没想好怎么变现呢。OK， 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变现的话，根本原因是你不知道其他对标的同行是怎么赚钱的。这件事情其实你也可以让 ChatGPT 给你推荐的，它可以给我们推荐一些现实真实存在的对标案例来让我们开开眼。比如我现在问 GPT， 我想要研究一下房产题材的频道是怎么变现的，所以请给我推荐20个英文圈的订阅量不足50000的 YouTube 频道。题外话，为什么是50000？因为粉丝量不到那么大的头部的账号，你会更容易追得上，比较有复制性。好，然后 ChatGPT 马上它就列出了一堆给我了。例如这一个第一条的 Real Estate Skill 这个频道是 ChatGPT 告诉我的，我打开这个频道一看，才不到20000订阅，但是它已经有自己的线上课程，除了广告分润之外，它已经在卖课程、卖产品变现了。那我就去 Facebook 搜索了一下，找到了他的付费学员社团，居然已经超过了2500个学生，这非常惊人。虽然说我不知道他的课程单价具体是多少，但是这一种教别人投资、教别人赚钱的房产课，大概率他是卖高单价的，定价高于1000美金很正常。因为我做的大创客系统孵化的就是这一些做客的老师，里面又有特别多的卖房产的老师，像我的用户瑞呢，他的房产课就是4位数美金的单价，轻轻松松可以卖破百万。所以我们可以按照例如说单价1000美金来算，乘以2500个人是多少，你会得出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250万美金。所以你可以看一看，掂量一下，如果是你自己一个人从零摸索，你很难能够见到发现到一个那么小的频道，但是是闷声发大财的，对不对？这个就是 ChatGPT 可以帮到你的地方，从内容的定位帮你梳理，再帮你找到有流量的选题，再找到已经在赚钱你可以参考的对标账号。这一些你觉得非常困扰自己的问题，在 ChatGPT 面前都是小 case， 烧烧水，对不对？不过呢，我要提醒你的就是啊，找到定位，了解这个领域怎么变现，它只是你做自媒体的第一步。后面呢，需要到像起频道名啊、自我介绍啊、频道 banner 啊，甚至到选题做内容呢，这一些我在之前有拍过一部更完整的手把手教学，教你怎么用 ChatGPT 帮你做赚百万频道的这部片，还没有看过的小伙伴，看完这部之后可以去那里学习一下。还有这部影片资讯栏的第二条链接，我也有把当时我怎么进 YouTube 从零，用了10周突破10万订阅，还有我怎么孵化一些很赚钱的 YouTube 频道，那一些付费课程班的内容都免费的放在那里面了，之后你可以去学习一下。 OK， 如果到了这一步，如果你还是不知道应该做什么内容的话，那太好了，还有一条一定可以帮你赚到钱的一个领域，一个方法，那就是第四个方向，做一个讲细分领域、讲 ChatGPT 的 YouTube 频道。
我先给你看一下，就在刚才我随机 random 找的这几个频道，这一个叫大钻的频道才发了4部影片，已经超过了3000多订阅了，影片的最高流量都有3万多次。这个指令必达也是一样，这个频道咖喱哥14部影片已经快速超过10000多订阅，甚至有一部片最高还是跑到了30多万的一个流量。这些只是我随便找找的频道，如果我认真找的话还有更多更多。哎，你有没有发现他们其中有一个共通点呢？就是他们没有发几部影片，但是涨粉和流量就那么的快。因为一般进 YouTube 它的起号的阶段是比较慢的，但是他们拍 AI 相关的题材几部片就破千破万订阅，先不说卖不卖产品，这些频道光广告分润都能够赚不少，最重要是它的速度真的太吓人了。我们再看一看这些海内外搜到的 AI 题材的影片，这些都是几个月内发的，几周内发的，个个都是几十万上百万流量。这说明什么？说明拍这些选题是有市场的，证明这个世界上每一天都有大量的人，他们急迫又焦虑的想要快点学习怎么用 AI。 你完全可以抓住这一波的势能去做一个 ChatGPT 相关的一个频道，去分享 AI 的内容。你可以看看最近所有做 ChatGPT 的流量一下子就上来了，本来几十几百的观看量一下子就几十万上百万的，而且他们的变现潜力也很大。例如你看，这个是我在中国大陆找到的一堂 ChatGPT 的一个知识付费的产品，279人民币，已经快速的卖超过9400人加入了。这里面是赚了多少钱呢？我算了一下，262万人民币，超千万台币了。最重要的是 ChatGPT 才刚出现没多久，这么短的时间就赚了那么多钱。 ChatGPT 是一个新事物，运营它的人或许跟大家一样都是初学者，但是就是因为比别人早了一点做，就可以去教别人。因为 ChatGPT 本质上它是一个工具，工具是需要一些方法使用的，是需要驾驭的。不会用的人呢，问 GPT 得到的答案就很智障，会的人问 GPT 得到的答案就如鱼得水。所以未来一定会出现各行各业的 ChatGPT 教学，像如何让 GPT 教我做菜，如何利用 GPT 学英文，如何用 GPT 跟女生聊天，如何用 GPT 帮我分析投资市场，如何利用 GPT 让完全不会写代码的人开发 APP 等等。如果你现在就能够抓住大家都在讨论 AI 的这个大风口，率先去做一个细分赛道的一个 AI 教学频道的话，你就能够很快速的成为你的这个细分赛道的专业头部。到了那个时候，当你出一门自己的线上课程，你的一个知识付费的变现潜力会大到让你难以相信的。说实话，每一次这种平台级的创业机会都是普通人翻身最好的时机。什么叫平台级的创业机会？像智慧手机，智慧手机出现呢，它就是一个平台级的创业机会。短影音呢，它也是一个平台级的创业机会。平台级的创业机会出现之后，必然就是应用级的机会。就像是当年 iPhone 发布之后的那一两年时间，你看用一台手机里面的应用，购物、打车、玩游戏、看戏，是不是瞬间就非常的正常，彻底的改变了我们的生活。而 ChatGPT 呢，绝对不是一个应用服务那么简单，而是一个操作系统，一个平台。我敢预言，未来一定会出现基于 ChatGPT 研发的 APP 的。比方说帮你解决法律问题的 APP， 你不再需要去找证人律师了，有律师的问题呢，你打开那个 APP 问，就可以给到你专业的法律的答案。还有像是看病 APP， 你只需要把你的症状输入给 AI， 它就会给你一个很靠谱的诊断。上周我就做过这样的事情，我爸的体检报告出了一点问题，他拿着这个体检报告在外面焦虑的等医生那30分钟，我拿着这个报告的文字直接问 ChatGPT， 几秒钟都给我一个非常靠谱的答案，而这个答案远远不会逊色于我爸等了1个小时之后问医生给出的答案。而这只是现在而已， AI 在未来肯定会更智能的。还有像什么 AI 健身教练啊， AI 影片自动生成啊等等。所以未来呢，一定会有大量的人被迫失业或者是被迫转职，并不是你可以选择的事情。你如果今天没有顺着这个时代的车轮往前走，那么车轮它就会无情地压在你身上，那你能有什么武器能够让 AI 永远无法取代你呢？那就是建立你这个人的影响力，就是让别人信任你，这些才是你的竞争壁垒。因为 AI 它始终只是一个工具，工具背后的人一定有它自身无法替代的价值的。比方说你的思考、你的经历、你过去解决问题的方案等等。就比如像是我，
我也是把我对网络赚钱、个人品牌、自媒体经营的这些技巧和想法分享出来，在网络上面才有了今天这个频道，才有这个影响力。而我的影响力和大家对我的信任和认可， AI 是取代不了的。那对你来说也是一定是这样的，你也一定有自己的价值，有可以帮助别人的地方，那自媒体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给你价值的放大器。所以关于这一点呢，我在前段时间花了很多的时间写了这一本书《价值》。在这本书里面呢，我有总结很多如何你挖掘自身价值，把它包装成一个可以收费产品的方法。它的免费领取的方式在下面资讯栏的第一条链接。OK， 当你挖掘了自己的价值之后，下一步就是考虑怎么在网络上面无限扩大你的价值了。最好的途径就是经营社群媒体。那我想影片资讯栏的第二条链接的70分钟免费课程会帮到你，我有在里面具体的分享给你我如何从零打造一个赚钱获得影响力的 YouTube 频道，透露给你把 YouTube 打造成24小时赚钱机器的秘密。 OK， 那最后提醒一下，这部影片的资讯量非常的大，而且也有大量实操，现在建议你给影片右下方这里点个赞，因为未来你实操的时候呢，肯定是需要反复回来看的。点赞之后，你就可以在你的点赞列表里面找回这部影片，就不会丢掉了。同时呢，演算法也知道你喜欢这种 AI 创业的知识，它未来会源源不断的继续推送给你的，你自然获取信息的效率就比别人更快了。好，我是小船，这个频道是专门分享网络赚钱、网络创业的知识经验的，感兴趣的话记得订阅，点开旁边小铃铛，还有 follow 我的 IG， 在那边也有分享在 YouTube 不公开的一些网络创业内部的知识和干货的。 OK， 那我们下期影片见吧，拜拜。